哎，你这平衡车玩的比我都溜，大宝们，我终于知道我这母孔雀为啥不长屁股上的毛不能开屏了，笼子太小了，那长两根搓没了，长两根搓没了，所以我决定，别扑了，我决定让它自然生长，不放笼子里了，给它做一个充满平衡感的气架。来，你让，哎，妈呀，不会刹车了呢，这麻绳往上一缠，稳当的，左边一个食盆，右边一个屎盆，那简直太完美了。这大鸟往上一站，你看透着这高科技感。呀，你这是玩过呀？咋还给整跑了呢？哎，你这平衡车玩的比我都溜。完了，这站顶上这也站不稳呢。哎呀，也他妈不会刹车，不行就下来吧。撞，这又跑了呢。哎呀，我去，又回来了。拉倒吧，你下来。你这玩意儿你整半天，你就可我一个人撞，你给太滚下来。这家伙孔雀骑平衡车给我撞够呛，你这玩意儿说谁信？哎呀，还得换个架子呀，上哪儿去？你这架子上哪儿找去呢？哎呀，这自行车版的木乃伊我也是没想到啊，就粘它，我跟你说，我一宿都没睡觉。看啊，这宽敞舒适的多方位落脚点，大容量的饭盆子、屎盆子，实现了餐饮麦单于一体，小角度的稳固支撑，那既美观又安心。小猫来了还能当个毛盘，你这在屋里头是个大鸟气架，要是骑出去，我带着个大鸟，那不得老拉风了？来，咱先净个面，整干净了，一会儿我带你出去兜风去。再沐个浴啊！这多长时间没洗澡了？别笑啊，这洗胳肢窝都这样。哎呀，这尾巴搓的可够搓的呀！我们家农妇为了美能接头发，咱也能接着屁股毛。看，这气势是不是就起来了？多插几根啊，好看。这啥玩意儿啊？你自己长秃了钢鸡的，给你打不，你还想怎么的？妈呀，这要开屏了，快看！这啥玩意儿？开屏失败了，毛都掉了。走，咱俩出发。但是你要是坐这儿的话，我在这骑着车呢，你扑哧拉了，我吃饱了。你这么的，你坐后头。